这个是红翅，就是强调我里面的生态，有很多昆虫鸟种。它这个就是月间祈愿尊哦，这个是很像，很漂亮。这是我家的对面山谷，对面山谷它里面有很多的山羌啊、野猪啊，还有那个穿山甲还有都有。哪里啊？咖喱，对，啊，这个是那个乌丁仔菜，龙葵，嘿，龙葵，啊，这只凤蝶，这只大凤蝶，啊，灵芝，啊，灵芝，波呢？我是强调的是里面有的生态，是其实大家种植哦，技术拢都好，农改场都教育很多，你要用什么肥，用什么化肥，混什么的话，那技术拢都好。现在技术化就是生态这一块，没有人教你啊，你要自己去用心做记录，然后上网去查资料，这些资料都查得到。其实我也不太想查资料，我就记录它有没有在那边。我其实不想要查它的名啊，可是我要去记录说。它到底是好的昆虫还是坏的昆虫？可是坏的昆虫你要不要把它杀掉？你要保留下来。你如果坏的昆虫都把它弄光了，你些好的昆虫它就不会进来。这个取得生态平衡，你一定要摆一塘，有够多，伊的天敌才会出现。第二，肉食性昆虫嘛出现，你的生态才会平衡。所以它肉食性昆虫要出现之前，你那些鳞翅目那些小昆虫一定要先出现。这是我的美源。这个我有花了5、6年的时间把它矮化，因为人会老啊，我都被宰。上好是徛在涂骹了才袂对，你不可以一次把它锯掉，它会死给你看。你就是每一次采收的话，上面最高的把它锯一点，分3次到5次把它锯掉。你如果一次把它锯掉，它已经死给你看，因为50、60年的老植物啊，伊个营养输送也输送不及，也强。好，这个刷河已经吃下肚了，很鲜美。你讲它我们中国人不杀生，可是呢，伊食我黄金是这样肥嘟嘟了，我嘛是食物链的一环啊。伊食我树枝，我无好哪食树枝，我食的嘛。其实呢，这个是伊就要家己来，伊就得到啊无，你就抬伊若无对，咱嘛袂去强求啦，就是放在那边。像鹅放，今天昨天的咕咕鸡就跑进去，因为那笼子很大，还是要把它放出。要自己养，我就2个连接啊。就是，其实我的梅子呢，大概都是2公分啊，其实2.1公分以上就开始采收，它不会很大，因为要提早采收，要大概平均的话是最好在4月10号之前采完，不然那个也黑斑变黑青会影响你的外表。消费端这边加心态嘛无改变，俗水搁大粒，搁青搁甜，迄落条件我实在足歹做会到。就是起雾。其实我那边这一只伊还没出来，我还在等它，它没有羽化。这是山区的我们梅岭的云海。这个是蜈蚣。这我的豆棍秋林，我的豆棍做大只，一只鸡啊，一只鸡啊，那个咕咕鸡啊，一次可以吃1整只。然后你会看到它是让这边活动的，那用吞的，很漂亮。要跟它给你大了。我现在那个果树没有收，要先跟那个 DC 他们学习种蔬菜。大这个种那个菜瓜、苦瓜，迄个是红地豆。八这要搞，这是以前，即摆2年顶去开花啊。这就是树枝，你用根枝，这根枝1月插，就是安尼早插落去了，发芽啊。你就不管它了，明年1月底去过地有它这样。这段时间伊的迄个唯一的迄个天敌，就是我拄讲迄只鸟鼠啊，它没有，你就不用管它，它就自己长得很好吃。我的好朋友小青爷了，这只是盘古，这只是盘古蟾蜍。蟾蜍就有2种嘛，盘古跟黑框嘛，这是盘古蟾蜍。这只朱鹂，
第一次炸谎，因为我是摕手机啊翕就较袂起，你只要注意。好，这家是应该是中国书坛的。树蛙。树蛙，后面话咧，这是白花蛇子草中药一种。啊，你若迄个抓家着伊嘛是会当用，不过伊还是复方啊几啊种。我是讲即种我拢会留起，中药材我要做者中药材拢有留起。啊，这是月桂叶，吼，放一个膏，伊开花足水，伊的花嘛当煮茶，啊，叫麻巴掌。啊，伊的头有无？伊的头是妇科的用，应该是妇科的用的。所以这种，啊，这是那个林次木的那个章节。大概分享一下那个，好，你所遇到的困境有没有？这个草林的，鸡胗草蛉的卵，那个是鸡胗草蛉的，它也是那个肉食性的昆虫，很棒。好奇怪。所以说你生态平衡，它这些东西都会跑出来，你就不用做那个昆虫繁殖。啊，你如果是害虫的。你如果那个肥料现在已经也没有在用了，就是往里面是混植，为什么要混植？要它落叶、草木堆肥，然后除草、你除草那些都 OK 了。现在其实农业做到这么久，还是遇到困境，就是销售，就是我们消费端它不改变，我讲，水大那个俗，所以有机的东西，你跟惯性的东西我都比啊。啊，可是我们的品质绝对比那个惯性的好。你可以吃到食物的自然原始的当酸甜苦辣咸淡一点为色，食物的6种滋味你都吃得到。然后我们加工很简单，啃个羊，来就是时间了，没有什么。有量制的时间啊，你要学那个加工，我们6级产业嘛，1级的是供咱的一般蔬果啊，你可以像2级的是加工嘛，3级的生态导览观光这种，休闲导览。然后我最后要走的就是这一块，啊，所以我们生态要很丰富。你要进来要介绍到里面有什么昆虫料什么，让你看得到、摸得到、吃得到、闻得到，让你会有留恋看得到很多的风景。现在呢，下雨过后是今天前2天下雨，现在摆摊看不到，不然这个山区呢云海会很漂亮。遇到的困境就是销售的问题，还是希望我们这些好朋友多多推广我们梅子的产品。其实呢，梅子很好做料理。老公，梅子它不是每日的必需食物，可是你可以把它融入你的那个饮食当中，它是很好的东西，帮助你新陈代谢、血液循环、降低血压、助眠、抗压都很好的东西。就是缺少，你们都知道这个梅子为了就小公我会做快价，我跟你讲这料理的时候，我可以做价。是讲这方面无农委会的人到用啊。山区像我每遐恁去，你嘛是马去食食就落来，啊，我遐人路你嘛无看到。像即摆你烧萤火虫，烧到11点，你嘛萤火虫看看，暗时也去死啊！我遐附近居民农民困袂去，你透早5、6点就起来，啊，你也吵到11点。这有好有坏啦，所以说还是希望，各位好朋友多多帮我们。这一块好帮我们推广，还有就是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互相交流讨论一下，可以欢迎到各个农场去参观一下。你要进入到农场去看，去亲身呼吸到那边的空气，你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有机。好。多谢阿贵啊，分享这么用力。所以我们刚听到了一些农友分享啊，有一些困境啊，像阿贵啊就说到他销售的困难然后我这边是耕作啊、人力啊，然后技术啊等等都要去克服。那我们现在大家就来讨论说，那做这个 CSA 到底有没有办法针对这些情况改善？那大家。我觉得好像可以做这样子，要不要移动一下？然后大家可以讨论一下。